万军之耶和华，我们一起来到你的面前敬拜你、赞美你。我们要尊崇你的名，因为你的名至圣、至荣、尊荣可畏。你在你爱你的子民百姓身上所行的神迹、施行的奇事，在列邦中都要被述说，都要被传扬。万军之耶和华，谢谢你，求你将应许要赐给我们，是智慧与启示的灵降临在我们身上，打开我们心中的眼睛，好叫我们看见你律法的奇妙。从聚会开始到末了，都与我们同在。谢谢主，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接下来的话是圣经马太福音19章16至24节。一同来宣读经。有一个人来对耶稣说：“夫子，我该做什么善事才能得永生？”耶稣对他说：“你为什么以善事问我呢？只有一位是善的。你若要进入永生，就要遵守诫命。”他说：“什么诫命？”耶稣说：“就是不可杀人，不可奸淫，不可偷盗，不可作假见证，当孝敬父母，又当爱人如己。”那少年人说：“这一切我都遵守了，还缺少什么呢？”耶稣说：“你若愿意做完全人，去变卖你所有的，分给穷人，就必有财宝在天上。你还要来跟从我。”那少年人听见这话，就忧忧愁愁地走了，因为他的产业很多。耶稣对门徒说：“我实在告诉你们，财主进天国是难的。我又告诉你们，骆驼穿过真人眼，比财主进神的国还容易呢。”接下来的话，请儿童呼吸的学生到3楼教室参加呼吸。那接下来我们请来正道的题目是天国的银行，天国平安。弟兄姐妹平安，很高兴在礼拜天的主日，我们再一次聚集在这边。今天我是一个sales要来介绍一个新的银行给你们，这个叫天国银行。那欢迎大家可以在这边来多多存款多多存款。那在讲今天的主题开始的时候，我先跟大家讲有一个小故事。他说有一个先生一个太太，她带着她的先生去医院找医生，然后呢，这个太太就跟医生说：“医生，我告诉你我的先生他晚上都很没有办法好好的睡觉就跟医生讲一大堆。那医生就说：好，那个我会来做一个诊断。那他看了他这个先生以后，他就跟太太说：你的先生呢，他是精神衰弱。”需要好好的在家休息，那我开一些安眠药那这太太就说：我先生有病，要吃安眠药行吗？医生跟他说：我的安眠药是开给你吃的，是开给你吃的。好，这一个小故事好像说，太太看到先生，那觉得他有问题，带他去看医生。那这个医生发现，其实他最大的问题就是你让他精神衰弱。好，那为什么要用这个故事做一个开始？就是我们在教会里面，往往有时候到教会的时候，有新的弟兄姐妹来，有一些要接受主耶稣基督救恩的来到教会的时候，我们会跟他讲很多。我们教会有很好的设施，我们教会有很好的活动，我们教会有很好什么东西，但是到最后，我们却唯一没有介绍给人的是耶稣基督。那为什么我们会没有办法把这样的一个信仰，这样一个真实的救恩
没有办法介绍给人，最主要有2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是我们自己不了解，第二个我们了解了，但是我们自己却没有完全的相信和接受。世间的人很难接受耶稣的救恩，因为他讲的道理跟我们的观念相反，或者世界的观念相反。他说你什么都不必做，只要接受就可以得救。到如今，上帝还是说你什么都不必做，只要接受就可以得救。其中我们当中或一些人他就想，是吗？那坏人、那好人岂不是都一样的吗？那你说什么都不必做，只要接受，这个观念和我们奋斗的旅程大相庭径，而且会觉得就是说，那为什么心中会有个想法，为什么那些人可以白白接受？可是圣经常常告诉我们，当我们发出这种怨言的时候，却忘记了我们也是白白的来接受这样的恩典，并不是我们做了什么来换取。但是今天在教会的里面和教会的外面，大家有许许多多的人，他们还是靠着自己的善行，自己想要积功德来保证以后在天堂能够有一席之地，一席之地。如果我们真的觉得我们要靠善事做善事才能得到永生，那你是不是要准备一本簿子，从现在开始把自己自认为做的善事都写在上面，因为到时候你要交这个账册。同时，我们只有准备这个做善事的簿子，我们有没有准备另外一本叫做过犯的簿子？把我们一生的过犯和恶念也都记在上面，到时候2本相比，你想想，我们一生所做的善事和过犯比一比，是不是我们还能够有这样的一个永生的一个生命，永生的生命？今天早上我们所读的经文是马太福音19章16到24节，马太福音19章16到24节。在这个经文有讲到一个人，他是一个少年人，一个年少的一个财主。他问耶稣说：“老师，我应该做什么善事才能得到永恒的生命？”这个记载在马太福音、马可福音、路加福音3本福音书都有记载。那记载的内容也没有像有时候记载我们会看到有一些枝节跑出来，或者强调的重点不一样。但是这一个经文在3本福音书所讲的内容是大概95%以上都是一样的。那这一个少年人，他有永生的信仰，他知道永生，他对永生的观念，但是他认为说要得到永生这件事情是必须要行善，行善的人才能得到永生。我们就可以想说，这个人他对于上帝国的观念，就是说，上帝的国度一定都是好的人，你行善的人，好的人，到时候一定能够进天堂。所以，不管是基督教或其他的宗教，都是告诉人说你要行善。所以在台湾，我们最常听到一句话是什么？哎呀，那个做好事都是对的啦，那做好那个基督教也是做好事的啦，做好事的一定会得到保佑。经文里面，今天看的经文，我们看到主耶稣告诉这个少年人，他告诉他10诫里面从后面的5个禁止不能做的事情，以及带着应许的祝福的诫命，就是第5条，当孝敬父母之外，那前面为什么1到4？他没有告诉这个少年人，其实因为这个少年人他自己本身就是前面有讲了，他既然称那个耶稣为夫子，所以这个少年人他在我们看得到的这些的敬拜，或者说这些的跟上帝的关系那基本上就是说可以这样遵行。所以耶稣就提醒他后面的事情，当他全部做到的时候，这个少年人他自己说：“一切的诫命我都守了，我还要做什么呢？”那在那个时代，
也很少的人能够有那么大的一个对自己的要求，然后很自豪，或者说很公开的说，我这些全部通通都做到了好，那这个年轻人为了要得到永生，那他用的方式是努力的行善，努力的行善。那我有一个，那牧师有一个朋友就是说除了我们弟兄姐妹，他有一个朋友，他不是基督徒，他经常做了一天，他出去他有参加慈济，他一天出去，他觉得他自己做了很多的功德，可是往往到了晚上睡觉的时候，他就会很生气，因为他觉得说他做了一天功德以后，往往在很多的小事的上面，或者有时候他觉得，他有时候有一些的贪心，那他就觉得说，我把我今天累积的功德，都花光了，而且我存了更多的孽障，他觉得很沮丧，他觉得他自己永远没有办法存到这些的功德，他没有办法存到这些的功德，以至于呢，他自己在就是说他自己觉得的信仰的追求上，他就这样起起伏伏，起起伏伏。那他很无力的感觉，就是觉得说，我要的是之后的一个祝福，我要的是我死后不知道的世界，我能够还是保障我是平安的，我是不会去受到那种永远的他可能还没有永远刑罚这种观念，他希望他有轮回或怎么样，他不会去变成说，如果有下辈子他不会变成是那种受苦受难受苦受难这样的一个人。所以在这个经文的时候呢，耶稣告诉了这一个少年的财主，告诉他说，这所有的诫命他都然后他说他已经都守了。耶稣给他做了一个超过这些诫命的要求，他说，如果你要更加的完全，你去变卖你的所有，然后呢，把它去周济穷人，去捐出来给穷人，你就会有财产在天上，你就会有财产在天上。好，那当讲到这里的时候，其实呢，这个财主的心里，这个少年财主的心里，他开始在那边做一个比较了。那这个比较其实呢，就是我们现在不管是基督徒或一些来到教会的人，他很难跨过去的一个门槛。好，注意听牧师所讲的人有了财富，就会想要有永生。人有了财富就会想要有永生，为什么？如果这句话这两个牧师这样讲是对的，人有了财富之后会想要有永生，为什么？反过来讲，他要怎么样？永远享受这些财富。人有了财富，他想要永生。所以我们看到很多有钱的人，当他有一天飞黄腾达的时候，他最在乎的一件是什么？健康。他希望自己能够活得越长久，越来越很长久。因为有财富的日子太舒服了，最好能够永远的享受下去。这个做善事的少年人，这个财主，在他的生活周遭，我相信他帮助过很多的人，那他也知道那一种没有钱的痛苦，或者这些穷人的一个境遇。所以当耶稣告诉他说，去卖掉你所有的产业，把钱捐给穷人，你就会有财富在天上，然后来跟随我的时候呢，他在那边迟疑了。圣经告诉我们说，这个少年人就忧忧愁愁的走了，因为当耶稣发出这种挑战的时候呢，他觉得这是他没有办法跨过去的一个障碍，他没有办法跨过去的一个障碍。
刚刚牧师说，人有了财富就会想要有永生。那相对的，有时候我们遇到艰难、艰苦，或者看圣经里面那些人遇到艰苦的时候，都跟上帝讲什么？上帝啊，你取了我的性命吧，你让我在世上的受苦的日子能够减少吧。好，我巴不得早一天到你的面前去。好，这样的一个对比，我们来想一想，其实不管是在世间那些有财富的人，或者在世间这些受苦的人，他们都希望，如果他们有永生的观念，他们相信有一位创造主，他们相信耶稣基督为他们预备地方的时候，他们都希望有一天自己在永活的当中，就如同启示录所讲的，启示录所讲的天堂里面的那些的形容，就是不再有悲伤，不再有痛苦、死亡，大家都希望是这样的日子。但是我们之所以不能跨过那个门槛，我刚刚讲了，就是因为我们在世间的这些的财富，像刚刚经文所讲的，你散尽以后，你可以积财宝在天上，而对于没有看见的东西，没有看见的事情，人是没有办法去，就是说，如果人靠着自己是没有办法去完全相信。这也为什么在上个礼拜牧师在讲到的时候有讲，其实一生当中最要紧的投资就是信心。因为若是你没有信心的投资，你没有用信心跨越这个障碍的时候呢，我们宁可抓住的就是我们在世间所拥有的一切，所拥有的一切。那在今天的经文如果你有圣经继续念下去的时候，你会发现那个经文越讲好像越严厉。耶稣基督说，人若不撇下自己的父母兄弟姐妹，他说房屋然后父母兄弟姐妹这一切来跟从我的话那没有办法没有办法得到这样的永远的一个生命。所以这就是这个财主和现在这个世界上我们有时候觉得很难跨越的一个部分。但是我们换一个这时候这个牧师讲的说，这是我们现今看到的一个现象，但是我们要怎么样可以跨越这一道障碍刚刚牧师也讲，这是一个信心功课的学习是一个信心功课的学习。各位弟兄姐妹，其实我们都是在这个经文里面，其实我们都是圣经刚刚所指的那个有钱人。我们真的，牧师所看到这些弟兄姐妹，在你们平常的生活中毫无隐瞒我在最近上 FB 的时候我都想到一句话，圣经里面的话耶和华的眼目遍满全地。我想那个 FB 无远弗届大家随时做什么一打卡就知道像后面那个义松哥坐在那边那小朋友这一个礼拜回去东港回去东港不是只有玩还去教会参加那个夏令营然后什么活动然后义松哥自己一个人在这边赚钱他们林姐回去的时候昨天有跟人家聚餐，那他也知道为什么，因为上面马上就有这种这样的一个讯息好，那我讲的意思就是说，其实我们每一个人其实像刚刚说，我们都是跟这个少年人一样我们都是有钱人。因为像在 FB 上和你们平常所做的，牧师所看到的是你们都尽力的在你们的信仰上去实践，希望去帮助更多的人，希望将这个信仰在生活当中能够实现出来。但是另外一个经文上个礼拜有谈到，你的钱财在哪里，就是你的财宝在哪里，你的心也在那里。约翰福音6章68节，西门彼得他跟耶稣说，主啊，你有永生之道，我们还要归从谁呢？主啊，你有永生之道，我们还要
归从谁呢？然后这一个故事是发生在约翰福音，如果你们去看的时候，就是很多的人听耶稣讲道的时候，那耶稣变了5饼2鱼，然后喂饱他们，然后剩了12笼的时候呢，那耶稣就对这些来的这个百姓，开始很多人跟他就说：你们来找我，不是看见神迹，而是因为吃饼吃饱了。那耶稣就跟这些人说：不要为那会腐坏的食物操劳，要为那存到永生的食物努力。而这个食物就是人子耶稣要赐给你们的。然后耶稣就说：我是生命的粮，我是生命的粮，然后告诉他们，所以这些人听了以后，如果你去对这个经文有一些印象，听了以后，这些人的反应是怎么样？一个就离开了。那耶稣问12门徒：你们要退出吗？彼得就回答他说：主啊，在你有永生之道，我们还要跟从谁呢？今天我们所看的这段经文，在一些的神学家或者说一些的人他在解释的时候，通常他会有另外2种解释。第一个，他会说，在单字那个就是说那个针的那个眼这一个单字骆驼跟绳子这2个单字很相近，所以他应该讲绳子要穿过那个针的时候他讲说比较粗的绳子不好穿但是还是会过去，这是第一个，就是说人家所讲的一个另外的一个解释说可能是这个样子。那第2个解释呢，他也是就是在解释说其实好像没那么困难。可是我们一直看经文一直看下去的时候，我们就会发现耶稣在这一段讲了一句话这些门徒先跟那个耶稣当他讲了这个譬喻的时候，门徒跟耶稣先讲了句话，他说：谁能够做得到？当你这样做的时候，当你这样说要我们这样做的时候，谁能够做得到？耶稣给他回答一句什么话？我们常常用这句话，在这段经文后面，他说：在人不能，在神凡事都能。这段经文我们常常这样在用的时候，我们在告诉别人帮这些困难的时候，我们好像告诉他说：耶和华上帝能够成为你最大的力量，能帮助你解决这些问题。但是呢，耶稣讲出这句话的时候，他是在明明白白的告诉我们，上帝能够让你的心意重新更新而变化，上帝能够将你被这个世界所迷惑的这个心这个眼睛所看到的，再一次专注在他的身上。这个经文是从这边过来的。那有一个我们知道就是说在中国那边就常常还会有一些探勘的工程，因为它地比较大那美国有一家公司，他准备在中国展开石油公司展开那个探勘，然后他需要一个人来帮忙，因为他可能需要很长的时间。他说：好，去帮我找就是就是说美国籍的人，他已经来到中国了但是30岁以下，因为可能长期工作的话那又很辛苦，他希望能够找到30岁以下，那大学毕业，会讲中文，有领导能力。好，你们想想，在大概清末大概就是那个时候，30岁，然后能够大学毕业，能够有精通中文，而且有领导能力。你想想，在你们记忆所及大概有什么人是符合这样的条件？不要跟我说耶稣那时候耶稣已经不是，我这个答案不是说耶稣其实那时候在中国有一些的宣教师是符合这个资格的，所以就有人回报说：我认识一个在中国宣教的年轻人符合你们所说的条件，30岁以下，大学毕业，精通中文，有领导能力。好，然后呢，公司就派人去要找这个宣教师。那之前一定要有一些像那个
现在很多的那个猎人猎人人头公司要挖角的时候，要去看他到底是怎么样。好，那他调查的结果，他那时候的薪水，一年的薪水是美金600元。好，然后他们就说他们可以给他美金1万块，如果他不愿意，可以追加到美金12000块或15000块。好，那就带着这样的一个，跟你看600块变成12000块的时候是几倍？20倍吗？20倍，20倍好，20倍的话，等于说就是20倍就是说本来是1年要做20年的工资1年就可以达到好，但派去的员工回来报告公司的时候说，我没有办法请他来，因为他说不是薪水的问题，而是你们这个工作和我现在所做的比起来实在太小了。我如果为了卖石油而放弃宣教的工作，那我就太傻了。那为什么这个年轻的宣教士会甘心的侍奉主，拿这些跟他比起来就是就是说很少的薪水，而不愿意拿高薪去做这个公司的一个负责人因为他知道当宣教士的工作的价值大过于当石油公司的经理，就如同圣经里面说，人如果赚得了全世界，赔上了自己的生命，又有什么益处呢？刚刚牧师有讲，我今天当一个 sales 来介绍天国银行的业务。刚刚我们看到了圣经的记载，那另外一句话我们要知道，就是说字义是死的，字面字义是死的，经义才是真的。我们看到这个字面的时候，当然我们里面或许有人就我知道就是说有些就说他真的就圣经怎么写他就怎么做。可是如果现在你看到这段经文，然后说好，牧师，我告诉你，我明天去把我所有的房子，我所有的土地全部卖掉然后分给所有的穷人那牧师会觉得也会很麻烦，因为在之后20-30年，我可能就要照顾你的生活所以我讲的也是不是说圣经的话是要打折扣的，而是我们真正去看到这些字义里面的精髓的时候，请问，当这个少年人看到耶稣跟他说，去变卖你所有的东西，去变卖你所有的东西，我们回到经文里面，后面还有一句话是什么？刚刚我们看了这个经文，他说，我还有什么可以做？去变卖你所有的东西，然后帮助穷人之后，耶稣后面最后一句话讲什么？对，来跟随我。弟兄姐妹，我们不要被撒旦迷惑。当我们看到经文里面，我们看到有一些耶稣对我们讲的话，对我们的一些属世的价值观挑战的时候，我们可能就像这个富有的这个财主，听到要变卖你所有的，我们头就昏了。我相信这个年轻人，可能在最关键的时刻，他想的就是他全部的东西，他并没有听到耶稣最后一句话，来跟随我，以至于他不能像彼得，他不能像耶稣的12个门徒，当耶稣呼召他的时候，他就放下手下的东西去跟随他。那我常常听到有一些的人他就跟牧师来分享的时候，在其他的一些教导，哎呀，牧师你知道吗？我以前也想要当牧师，然后他就说为什么他没有当牧师？可是我后来发现这些的人，他在教会的当中，很多的人他都各司其职，他在他自己的工作的上面有非常好的一个表现。后来他自己觉得说，原来上帝知道我担任这件事情比我担任牧师还要好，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们重新再回到刚刚这个少年人说，去变卖你所有的财产，然后来跟随我。
可能不适合我们当中的每一个人，但是是适合当时的那个少年人，因为耶稣他不会去，就是说不是这样，而我跟你这样讲，因为他知道这个少年人他遇到最大的问题就在这边。所以弟兄姐妹，我不知道今天当我们在祷告的当中，当我们在信仰常常很多的反省的当中，我们在神的面前说：神啊，我有做到这个；神啊，我有做到这个；我有做到什么什么的时候，当你坦然的来到神的面前，如果你听到神的声音说，那你要更加的完全的时候，请你怎么样好的时候，请我们不要像这一个少年人一样，就是忧忧愁愁的走了。因为圣经里面，耶稣给这个年轻人就是一个最宝贵的一句话，就是来跟从我。耶稣说：你愿意舍下这一切的时候，我给你的应许就是来跟从我，而耶稣就会一辈子来带领、来祝福、来祝福这个年轻人。所以牧师才会说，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是这个年轻的财主，我们不停的跟耶稣对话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耶稣要将我们的生命如何的塑造，如何的修剪，以至于我们能够跟随他的脚步。那最后，牧师在这个部分要讲说，因为如果不经过这些的修剪，不经过这些的一个过程的话，当耶稣要给你成为更大祝福的管道的时候，有时候我们会没有办法去承受。那我用一个比喻来讲这个部分。我们每一个人，如果我们都愿意这样做的时候，我们成为祝福的管道。我们都知道，我们家里的那个水管大概都是多少1/2还是1英级那种水管，那个水一打开，水流出来。可是我们知道好几户，如果自来水公司在配管的时候，它的那个水管就更大。那有时候我们经过一些桥的旁边，会看到有蓝色的一个很大的铁管，那个就是从自来水厂出来的铁管。那如果今天这个少年人，我们回到刚刚少年人，我相信他做了很多的善事，上帝也祝福他，让他能够去祝福别人。可是他可能是一个5英级的水管，但是当他今天愿意去做，就是按照上帝去做，或我们生命当中我们愿意去做的时候，我们用一个想象，就是说上帝会把我们的水管越换越大，因为你是一个可以让上帝的祝福流出去的人。那很多的人在这个部分都愿意这样做的时候，可是到生命的某一个阶段，开始为自己上帝流出来祝福的地方，开始在那边建蓄水池。上帝天国的银行，天国的这些祝福留下来的时候，他是要分给每个人。但我们开始建蓄水池，越建越大，越积越多上帝的祝福。而世人眼光看到的基督徒，真的是蒙受祝福的基督徒，有了那么多。可是呢，当上帝发现所下去的这些祝福，并没有办法到每个人身上的时候，我们就算自己换的管线越换越大，上帝那里都有个开关，会把它关起来，会把它关起来。所以最后箴言11章25节，他说：好施舍的必得丰裕，滋润人的必得滋润。好施舍的必得丰裕，滋润人的必得滋润。和我们上个礼拜非常熟悉的，就是世界上的633，可能政府没有达成。可是马太福音的6章33节说：你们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这些东西都要加给你们。你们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这些东西全部都要加给你们。所以在天国的银行，它或许不像我们世间的这些银行，它是鼓励我们把所有赚取的东西为自己而存在那间银行。天国的银行是一个爱的银行，当你愿意多付出去，多给一份的时候，那天国的银行就会为你多储存一份，
就好像我们看到一些劝募广告的时候，有些企业要赞助，他说凡你捐助多少钱的时候，这个企业它可能就相对的捐助多少钱。好，世界上结论就是世界上的很多的观念，有时候跟神的原则背道而驰，或者跟神的原则有所抵触。但因为我们所处的世界是我们在每天24小时所不能离开的环境，以至于我们的心往往在神的原则和世界的原则当中有非常多的交战，或者非常多的挣扎。我们要求神帮助我们，每天都有一个独自跟他会面的时间，有一个能够像耶稣基督每一次静静的退到山上的时候，与上帝独处的时间，因为这样的时间能够让我们来停止看到停止我们周遭的这些的搅扰，而让我们明白神的心意，接受他的指引，使我们在各样的言语行为上都成为神所要我们做的这个样子。愿我们每一个人能够在信仰的道路上，神不断的指引，好让我们得到真正的福气和永生。我们同心来祷告。亲爱的神，我们在你的面前，我们知道这个世界告诉我们许许多多的事情。我们知道有时候我们来到你的面前的时候，没有办法一无挂虑。有时候在你的面前，我们掩面不看你，因为我们知道在我们的心面对你的时候，并没有办法完全的敞开，而在许许多多的时候，我们为自己老我的生命保留了一个不愿意你碰及的角落。主耶稣，我们谢谢你，到如今你依旧容忍我们。你知道我们有这样的角落，你知道我们有这样的软弱，但总是你不强迫我们，你透过不断的指引，你透过不断我们生命的炼净，你期待有一天，当你对我们发出呼召，当你对我们发出挑战的时候，我们能够像一个单纯的孩子一样，就全然的毫无迟疑的回应你的爱，相信我们一生的道路都有你的指引，必有恩惠慈爱伴随每个人。主啊，在座的弟兄姐妹，若他们在今天这个讯息的当中，他们愿意来回应你，主你赐福他们过去因为你名的缘故所做的这一切的善事，都能够回应你给他们的爱，让他们重新再一次也在你的面前立志，他们愿意在未来的生命日子里更加的为你所用。凡所有一切，没有一样不是属于你的。凡你所要的，我们没有一样不愿意在你面前摆上的。主，你用这样来操练我们的信心，让我们知道我们所做的一切必在你的面前蒙你的悦纳。愿你的慈爱恩典与弟兄姐妹同在。谢谢你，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阿门。